你们知道在北京这样的一线城市，最令大龄剩女崩溃的瞬间到底是什么时候吗？其实并不是被家里整天的催婚，也不是忙完了工作一个人回家的孤单，更不是遇到了开心的事情没有人分享，而是当他们真正的下定了决心，收拾好了心情，试着去找一个另一半的时候，见了一个又一个的男生都不合适。快到迷茫的时候呢，突然出现了一个满心欢喜的人，但是没有想到那个人根本就不会选他，人家转头就去找一个年轻的女生。还有更崩溃的，当他们终于想明白了，这样的年纪找对象要降一降标准了，降低了身高、颜值、收入、学历，本地外地都无所谓了，房子车子也可以放一放了。可是即便是这样，仍然发现对方依然看不上自己。有的男生呢，或许会非常礼貌地说一句，你太优秀了，我可能配不上你。我就问过一个男生啊，相比大龄女生情绪稳定、性格成熟、经济独立，你更愿意找一个单纯的姑娘陪她一起成熟吗？他说是的，还是愿意找一个单纯些的小姑娘，省事儿啊。这个就是一线城市相亲市场的现状。真的啊，不要以为打扮一下自己，主动一点就一定能脱单，也不是你保养的多好，看上去只有25岁就行了，年龄仍然是在那儿摆着呢，它不会变的。胖瘦可以改，衣品可以提升，唯独时间是不可逆转的。特别是那些在大城市打拼了多年，仍然一事无成的大龄剩女，青春没有了，人老珠黄了，钱也没挣到，房也没买上，人还没嫁成，就已经老了，这个才是最崩溃的。你们觉得我说的有道理吗？美女会难嫁吗？真的有难嫁的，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美女啊，她也分什么样的美女。如果你的家境好，学历好，性格也好，那你很好嫁。那如果你的家境不好，学历也不太好，性格还有点作，那这种呢就很难嫁。我们都知道啊，女生啊她是慕强的啊，那对于美女来说呢，颜值是很占优势的。但是如果没有一个好的家境和学识做靠山，可能很容易沦为某些男人的短择对象。我这里就有一个31岁的美女，真的是称得上大美女。她就是属于这一类的啊，家境不好啊，小城镇的一个普通家庭，学历呢也不太高。她自己跟我说，谈过的对象基本上都是经济条件很好的男人，但是没有超过半年的，基本都会无疾而终。总觉得这些男人太渣了，那你是不是很好奇，这么好看的女人怎么会结婚这么难？真的是这样的啊，她好看，所以呢她一定想找条件好的。之前有过几任男友，都是谈到最后男方家庭不同意，人家一想到自己的儿子要娶一个这样的家庭女儿，差距太大了，自己的家又不是扶贫的，坚决不同意。他后来呢也接触过一些稍微条件差一点的男生，他又嫌弃对方挣得太少，没有什么能力，所以相处起来啊他是很作的，各种挑对方的问题，男朋友最后都是受不了，但是分手呢也都是他自己提出来的。所以呢他呢就会处在一个高不成低不就的状态里，然后年龄啊就一拖再拖，把自己给拖大了，这不他就来相亲了吗？我呢就给他分析啊，首先他这样的美女啊都想嫁得好，喜欢企业家或者是富豪，最不济呢也找一个中产家庭，对吧？但是我们来看一看啊，富豪一般来讲啊都是几代人积累出来的财富，这种啊叫豪门，他们一般呢都是政治联姻或者强强联手，儿女的婚姻没有几个是自己能够选择的，你肯定是嫁不进去的。那么企业家呢基本上都是身家过亿，非常有头脑和智慧的男人，他们啊一路走来披荆斩棘，肯定不会喜欢那种金玉其外败絮其中的女人。那种中产阶层的家庭呢，他们呢财富正在上升期，更希望遇到的是一个能够帮扶他们的，能够提升家庭财政收入的。那所以一张脸好看是没有什么用的，所以最后他可能只有2种选择比较适合，一种呢就是没有太高文化的土豪，自己呢单打独斗一无所有做起来的那种，他们因为文化水平有限制，也是不太容易找到综合条件很优秀的美女的，所以他们对这样出身的家庭的包容度啊，这个文化程度他们都是能接纳的。还有一种呢就是离异之后的有钱人，并且年龄比他大的比较多的，甚至呢就是有孩子，这2类应该才是他可以重点发展的对象，其他的可能也就是短择他的人。美女要是能够加上家境、学识、性格中任何一项，那都是王炸，但是如果你空有美貌的话，真的是不太行。评论区咱们聊一聊，讨论一下，你是不是认为有钱人就很好找对象呢？其实不一定啊。
有很多人啊，他找不到对象，都以为自己是因为穷才没有女人爱的。其实呢，那是你并不了解那些有钱人，他们其实啊也挺难的。我说的啊，可是找结婚对象啊，不是找女朋友。如果一个男人他很有钱，那么在他年轻的时候呢，一定不会轻易结婚的，因为他的可选项实在太多了。他又年轻，那他为什么不多挑一挑，选一选呢？有大把的女人还往他身上扑呢，而且他们呢也比较难分辨，女人到底是真心爱他的人呢，还是爱他的钱呢？所以年轻的有钱人呢，不太容易轻易结婚。最后呢，他们的年纪越来越大了，还没有结婚，那都不叫大龄剩男，那叫钻石王老五了，对吧？那如果他过了45岁之后呢，可能会稍微有那么一点点的着急。这个时候啊，他们在财富方面呢，仍然很有竞争力，但是在年龄方面可能就有劣势了。因为男人他一辈子啊都改变不了的喜好，就是喜欢年轻貌美的女子。可是呢，年轻貌美啊，它是一个稀缺资源呢，所以这个时候他们可能要面临着跟一些年轻的有钱男人去抢这些年轻貌美的女子了。那往往他们能抢得过的几率是比较低的。为什么呢？你去问100个20多岁的美女啊，如果有一个45岁的身家10个亿以上的男人和一个30岁资产2个亿的男人，让他挑选的话，那他们都会怎么挑呢？这些女生可能有大部分啊都愿意选择年轻的这个。主流思想呢，还是希望找年龄相当一些的。这个时候啊，还是有一些愿意选择年龄大的大叔的。可是这个时候呢，大叔却没有安全感了。他可能能明确的知道这个女人呢，肯定是图他钱来的，总不可能图他的老吧。于是呢，大叔呢就会想各种的办法啊，保全自己的财富。比如说他让女人未婚先孕啦，比如呢搞个婚前财产公证啦，比如说呢要求签婚前协议啦，等等这些东西啊，他要来保证他的财务风险。往往呢，他们跟年轻小姑娘谈恋爱的时候还比较抠门的，希望对方呢不是图他的钱啊。但是大叔就没有想明白，你这个时候对于这个女人来讲啊，你就只有金钱价值了。你除了钱，你还能给她什么呢？是爱情吗？你的真心恐怕早就在青春岁月中消失殆尽了吧？你还给得起吗？那难道是性？你的体力恐怕也不及年轻小伙子了吧？所以呢，有钱人他结个婚其实也挺难的。你们认为是这样吗？我告诉你啊，女追男的时代啊，真的快来了。男生们再也不用做舔狗去追女生，还要买房子买车给彩礼，都免了。你知道为什么吗？最主要的原因就是现在跨国婚肯定要盛行起来了，有很多的俄罗斯、缅甸、泰国、韩国，甚至是日本的女人都会大量的涌入中国婚恋市场的。竞争对手啊太强大了，这呢也会导致大城市里边的大龄剩女啊会更加的难嫁。2、3线城市的一些条件一般的单身男人也很多机会了啊，可以娶妻生子了，不用考虑房子、车子和彩礼啊，条件啊差不多的都可以结婚。因为外国女生她不太讲那一套东西，外国的女生啊她更讲究你们精神上的和谐，而国内的女生呢更讲究物质上的满足和条件的匹配。那一个呢是真心的想过日子，那一个呢是条件的权衡。如果你是一个男人，你会怎么选呢？答案真的是不言而喻，对吧？那所以现在呢，这个男多女少的神话，那到那时候一定会被颠覆的。其实大家都知道，那适婚的单身男人是要比单身女人多出3000多万呢。这些光棍其实它是指的在偏远的农村，而不是指的在城市。在城市里，其实现状已经是女多男少，优质的男人啊那就更少。而咱们现在有很多女人呢，还在盘算着啊，怎么利用谈恋爱和结婚让男人掏自己的钱啊。那俄罗斯女人的肤白貌美大长腿，缅甸泰国女人的服帖持家温柔善良，日本韩国女人的温柔贤惠吃苦耐劳，让这些中国女人你拿什么去跟人家抢？还在盘算着呢，还在精挑细选着呢，还嫌这个不好那个不行呢，还在矜持慢热呢，还等着男人去追呢。而中国的男人呢，又很会赚钱，也比较有责任感，又很会宠老婆，又舍得给自己的女人花钱，所以这些呢都是国外的女人非常想嫁给中国男人的。如果说国外的女生大批量进来之后啊，3000万光棍的格局一定会彻底被颠覆的。女生怎么可能嫁不出去呢？这样的论调也将不复存在了。相亲的时候，女生可能
再也不会觉得我是在给男生一个追我的机会这种心态。那约会的时候有可能还会轮到女生主动去买单，到时候北上广深这样的一线大城市的男女比例还会进一步扩大的。那样的话，女追男的时代真的就来了。男生们，你们期不期待这一天呢？最近有这么个事儿我想来说一说。有个90年的女生，今年33了，对吧？长得呢还不错，她老家呢是农村的，来北京挺久了。她特别不服气来找我说，最近这1年她相亲都不下50个男生了。她看上的呢，人家都看不上她；看上她的呢，她又看不上人家。她说怎么33就这么被嫌弃了我就问她，那你看上的那些都是什么情况她说那些就是经济条件好一些，综合条件稍微好点的，有房子有车，工作稳定，收入呢在50万以上的。没有看上的那些条件真的太差了，一个月才挣1-2万，能干什么呀？在北京这点收入啥时候能买房我是不是跟他们结了婚，过几年还得跟他们回老家去生活呀？我可不想过那样的生活，直接降低了我的生活质量和我的社交圈子。我呢真的不想勉强自己去将就找一个男人过那种低质量的生活的。再说了，我之前的男朋友也都挺优秀的，现在要我降到这么低，我还真是接受不了。不管怎么说，咱也是90后还算年轻的吧。我马上接过他的话我说，姑娘那你真的是可就太自信了。你是90后，但是你怎么不算一算00后多大了？他们已经23岁了，对吗？那个才叫年轻呢。他们也来相亲找对象了，他们可跟你们不一样人家早早就开始做打算了，而且他们的要求还没有你们90后女生的高。你想一想一个女生要选择婚姻，那你就得想好了，你在婚姻当中的价值是什么？你的主要价值就是生育价值，知道吗？那我们都知道女人过了30岁就已经过了黄金生育年龄了。你呢，不要又说男人太肤浅这种话，人家也确实要考虑传宗接代的事儿。你不想要低质量的生活，那人家男生就愿意要一个低质量的孩子吗？你说你不想将就，那人家条件好的男生为什么要放弃00后那么年轻的女孩，要来将就你这个年龄大的女生呢？还有之前的男朋友很优秀，那是因为那个时候你很年轻，现在你还能让他们选择你吗？这个事儿真的谁说都不管用。我真的没有办法去劝一个优秀的男生接受一个大龄女生的，我也没有办法去劝一个女生一定要去接受一个很穷的男生。那全网的红娘都在说这个事儿男生对于年龄大的女生和女生对于穷的男生，那真的是天生就有敌意的。如果这2类人他们能听劝的话，他们都不会单到现在的，你们说对不对？如果真的要说男女平等的话，那男人的需求跟女人的需求又有什么区别呢？换个角色那男人也可以这么来说话了。我们今天就深挖一下，让那些喊口号的半边天你们清醒清醒也打打脸。我们假设是这个社会就是男女平等的，那些从男人身上索取钱财的物质女捞女，他们压根儿就不可能有生存空间的。男人呢可能就是这么来说话了，谈恋爱你不主动就是你不爱我。我们男人矜持，我们慢热，你不给我花钱，不给我买礼物，就是不爱我，没有诚意。抠门小气的女人不能娶回家，吵架冷战的女人就是太自私，我们不过就是需要你来哄一下而已。女人你不以结婚为目的的谈恋爱，你就是耍流氓。一个大女人还天天斤斤计较的，说到结婚我自己有房有车有存款，那我到底要不要娶一个没房没车没存款的女人呢？我父母把我养大不容易，你父母又没有养我，为什么我要孝敬他们？我妈说了，嫁妆必须多少钱，我妹也要结婚了，买房子也需要用钱。男人没房没车没存款，在结婚这个事儿上根本就是压根抬不起头来的。那女人呢，没有房没有车没有存款，也没有男人来娶你了。如果男人说我们娶妻要崇尚平等，如果男人回过头来也非常拜金，你们一定会跳起来把他的祖坟都跑了，你们信不信？口水都得淹死他。这个就是真相所以换个角色就哪儿都不行了，你们说是不是这个道理有些大龄剩女真的是古怪到家了，真的不是我非要说你们，我对你们也绝对没有偏见的。我呢是做红娘的我巴不得你们每一个人都能有正确的择偶观，有正确的婚恋观。可是在我工作中大量的遇到大龄剩女，真的没有几个不带点这个那个的问题。
就你们自己看一看是不是这样啊？首先啊，你的年纪已经不小了，你就别太挑了，对不对？哎，你偏不，你来找个对象啊，列出几十条要求，什么奇葩条件都有。比如说，你觉得男生一年挣50万，还只是一个基本生活水平，那我就不太懂了啊。你一年才挣10来万，我也没见你去讨饭呀，那你到底是怎么活下来的？又比如说，你觉得男生啊，一套房子不够，必须得有2套房，因为以后父母来住，住在一起不习惯。哎，那你是不是没有概念呀？啊，北京的房价你是觉得太便宜了吗？谈恋爱的时候，男生啊就得主动付出，就得拿出诚意来，那你的诚意又在哪里？不花钱或者少花钱，那就叫男生想白嫖你。那按照你这个意思，是不是多花点钱就可以嫖你了？关键的是啊，人家啊可能花了很多钱，诚意也到位了，你呢也不一定会跟人家在一起。说不合适的时候，你1分钱也不会退给人家，对不对？说起来啊，就是男生自己主动给你花的啊，又没有人逼他。我就觉得啊，你们自己都已经把自己当成一个商品了啊，但是商品它还有保质期呢，你都过了保质期了，好不好？这句话不管男女啊都一样适用的。这个就是现实世界，你都给自己定价了，就不要怪别人啊把你当做物品。你还天天的警告人家，哎呀，我自己很慢热，要给你足够的情绪价值，还有啊，动不动啊婚后钱要给你管，你那是真的想管钱吗？我看啊，你只不过是真的想花钱。你说你爸都是上交工资卡的，那我就问你，你有你妈的那一份勤俭持家的本事吗？就这样的思想观念啊，找个对象还要提出800条要求，我看啊，这个地球上啊都没有配得上你的男人，你就别找了，自己单着挺好，你说是不是？这个二婚女最愚蠢的想法就是，想嫁一个优秀的未婚小哥哥啊，这个想法到底有多可笑啊，多荒诞！我呢做红娘都10来年了啊，我就没有见过啊什么优秀的未婚小哥哥能接受一个离异的女人的。告诉你啊，这个概率啊直接就为0。如果你是一个梦幻派的二婚仙女啊，我觉得你赶紧啊不要往下看了，我怕你真的受不了啊，你会骂我。今天呢我就给你讲清楚真相啊，真的是很残酷的。终身大事，谁不想择优入选呢？谁不想门当户对呢？谁不想等价原则呢？这个就是答案嘛。只有条件差到未婚小姑娘根本就看不上的男生，他才会退而求其次啊，去考虑二婚的女人。这个呀叫委曲求全，不得不这么选了。我再问问你们啊，条件差的那些未婚男生，二婚女你要不要啊？你又不愿意要嘛，对不对？虽然我们不能绝对化，但是咱不得不承认啊，二婚它本身就是一个价值减半的一个情况。咱能不能啊不要自欺欺人？毒鸡汤啊真的是中毒太深啊！网上有些人啊天天振振有词啊，说离婚没啥，二婚的人啊就像被加持了一样啊，被镀金了啊，那简直就是大宝贝。离婚就是在提升你的价值，相信这些话的女人啊，这个就是你幼稚可笑的地方。你要有判断力。就算退1万步说，你要是真的有本事啊，嫁了一个优质的未婚小哥哥，要是有一天你们有矛盾了，他说你是二手货的时候，你的内心是什么感受啊？所以我拜托二婚的女生，你一定要认清楚自己的身份的，你别被网络上的那些毒鸡汤给吹捧了啊，整天被他们迷的五迷三道的，掩耳盗铃啊，故意去弱化这个离婚的事实。你要明白一下啊，中国的男人他在骨子里的还是很传统的，二婚女人你再好，你也没有未婚小姑娘那么香的，懂不懂啊？婚姻真的是价值交换，这个是重点呀。有些二婚的带娃的还心心念念的惦记未婚大小伙真的，我想说一句不太礼貌的话，真的是你心比天高，但是你命比纸薄。这些未婚或者是短婚未育的男的人家你只要是一提到这个女的带个娃，真的那个头都摇得跟拨浪鼓一样的。这个就是真真切切的现实你别拿那些个案来说事儿，那个都是小概率事件那跟中彩票差不多。所以你有这种幸运吗？这个概率有多大，对吧？你要是还不信我说的，你可以自己去评论区聊一聊，问问这些未婚小伙子们，如果有2个女生条件完全一样，一个是未婚的，一个是离异的，你看他们怎么选
所以呢，未婚女人你要踏踏实实的啊，脚踏实地一点啊，不要成天幻想。真的是啊，如果你真的太迷茫了，可以来找我啊，我们好好的给你做一个标准的、准确的一个定位，好吧？在说到中国剩女这个问题的时候，韩剧和国产剧啊都功不可没，并不是怀恨女性啊，实际上中国的剩女的处境啊挺可怜的。为什么现在单身女性已经超过了1个亿呢？作为一个媒人啊，接触过非常多的姑娘，她们在选择伴侣这件事情上，想法真的是有很大的问题的。她们总有一些不切实际的幻想。为什么有那么多的神仙男友出现在剧中呢？男主角要么就是富二代，要么就是行业的精英，不仅是住别墅开豪车，还浪漫帅气，主角啊都不可能是穷人。而他们的思维呢，还与我们普通人不太合拍，不喜欢门当户对的富家千金啊，偏偏喜欢那个长相普通的灰姑娘。编剧要是发挥的好呢，可能还会出现一个男2号来争抢这个灰姑娘啊。这种竞争在某种程度上是很让人揪心的。普通姑娘们看着电视剧里的情节呀，感觉非常的过瘾啊。然后呢，就开始幻想着、期待着能遇到一个有钱有颜、完美无瑕的男人。然而啊，咱们回到现实当中，大部分的男人啊，月薪只有5000，没有显赫的家庭背景，也没有超高的颜值，更没有神仙般的浪漫，也不会说虚伪的情话。姑娘们呢，拿着电视剧中的幻想，想在现实当中呢找到符合标准的完美男人，结果他们都失望了。于是呢，就有了中国男人配不上中国女人的争议。姑娘们啊，挤破了头也找不到高富帅这样的伴侣，因为那些高富帅喜欢的其实是门当户对的千金，而不是土里土气的灰姑娘。这种信息差和捧杀让人感到很无奈的。但是可悲的是啊，这些姑娘啊，她还没有意识到自己和电视剧中的角色是一样普通的，但是为什么就会被淘汰呢？说实话，我在写这篇文案的时候啊，我心情很沉重。虽然理智告诉他们要少看这样的剧，但是作为一个姑娘啊，看到这样的剧情无法自持啊，也不难理解。所以呢，我请大家一定要做好自我定位和期望管理，多在现实当中找到适合自己的幸福，好不好？今天啊，我这来了一个男生啊，跟我吐槽他最近的相亲经历。他说如果不是父母催他结婚，他呀压根儿就不想结。可是呢，相了一圈下来呢，一个都不成。不管成不成吧，反正呢我也努力了，算是给父母一个交代吧。那我就问他，那你为啥就一个也不成呢？他说啊，只要他跟对方说了他的要求啊，就没有一个同意的。那我就问他，你到底啥要求啊？把姑娘们都聊跑了。他接下来说的话啊，真的是有点颠覆认知。他说，首先呢，我希望对方啊在北京有2套以上的全款房，这样的话呢，以后不用跟父母住一块嘛，少一些矛盾，对吧？还有呢，我也不想一起还房贷，这个要求没有什么毛病吧？我说这个听上去啊是没毛病，但是你说的这个是要求女方的房子呀，难不成你是打算婚后住在女方的房子里？然后他理直气壮的跟我说啊，是啊，有什么不行吗？因为我们家就1套房子呀，最好呢婚后啊他们家的房子还能加上我的名字我需要安全感呀，万一有一天离婚了，他把我踹了，至少我还有钱在，对吗？其次呢，结婚的话我也需要他能出嫁妆啊，我父母把我养大也不容易的，他们呢也就我一个儿子，我们要是一结婚，我不就成了他们家的儿子了吗？我不能让我的父母白养我呀。婚礼的钱我们家可以出，婚后的话呢，我希望我们的财务能 AA。 这个时候我就问他了啊，那你这不就把自己嫁给对方了一样吗？他说，没有啊姐，我只是想公平一点，现在的女生不都这样要求男生的吗？我只是换了一个角色说出了跟他们一样的要求而已，但是他们就全部都不行了啊。现在的女孩子啊，这个婚恋观也太扭曲了，明明就是2个人结婚吧，凭什么买房子的是我，买车的是我，最后办婚礼的还是我，给彩礼的还是我呀？凭什么我就得给他们做提款机呀？每一步都在说钱。其实如果他们不提房子，不提车，不提彩礼办婚礼的钱我们家可以出，房子首付我也愿意掏，然后我也愿意自己还房贷，婚后的房子可以写他的名字，婚后我挣的钱可以一半交给他作为家庭开销，他自己挣的钱爱咋用咋用，我也会把他当个宝贝儿疼。可是现在啊，找一个这样的女生真的是打着灯笼都找不到。要是让我娶一个成天都在算计钱的女人，那婚姻不就成了买卖了吗？我觉得呀，这围城不可轻易进的。我不想啊，等杀出来的时候已经遍体鳞伤，人财两空了。你不觉得是这样的吗？大家觉得他说的跟你们想的是一样的吗？